几点？现在几点？请帮我看一下时间。8点半。然后你九点了。九点钟，你现在在吃早饭。嗯，是啊。中饭要不要带过来吃？中饭都已经带过来，会啊，基本都会。哦。哦，你的车子来了。Boss, give me 10 fast。他们一早晨很早起来，然后做了饭菜，还有馒头。然后到这边带过来吃个早餐。小队的公众号你不用更新，小队的你不需要更新。阿伟，阿伟，这个外面跟他交流一下。干嘛？阿达，我有份学的，我过来这边上木塔图，我有 check check， 我那没的。哪个？这个是哦，罗雷，看，莫特。这位是谁？嗯，是谁？哦，弄出去。We can drive to anywhere, any place. Yeah. Go to Plan, go to Mangochi. Yeah. Go to Mangochi. Yeah. No problem. 他在问他能去些什么地方。How much per day? I'll discuss already with that. You know, Roland is friend of. Yeah. Also, you ask him. He know me. He knows me. Okay. Yeah. Okay. So, ask him. So today. Maybe you will take 5 days. 看了，外观还算干净。Well, you know, within it's 15,000. Yeah. But outside, you go to Bantai. Yeah. You put the fuel. Yeah. Of course, the fuel I put myself. Yeah. So go to Bantai, I put the fuel on that, and maybe 15,000. Okay. So within it, put fuel, 15,000. 15,000? Yes. So to Bantai. 刚才碰到一个以前那个就是店铺里面拿货的黑人，然后还认识，这个就相当于很老的顾客，好多年了，六七年了，然后还能碰上，然后也能认得出来，然后他现在还在这边拿货，说明生意也还做得好，一直在做着。他是在哪里做买？乡下吧，好像是在23区还是哪里？哦，就是在城市里，这里周边开店，然后这边中国人这边拿货批发回去开店。OK。挺好。我们现在坐辆车，对，现在租了一辆车子。这个租车在城里面跑一天是一万五，嗯，一万五就是差不多150块钱吧。嗯，刚才有认真算一下是130块钱。嗯，然后这个油是自己去加的，嗯，然后现在他交给我们就是没油的，我们现在要去加油。这边油现在不知道多少钱，之前油价差不多是10块钱。一升，因为他这边没有那个养路费嘛，高速费，也没什么高速费，没高速。对啊，但是反正就路随便开嘛，但是油钱就比较贵。然后现在就加点油，吃个饭。对。
现在快十点钟了。对了，这边车子也是又多了，应该镜头里面可以展示出来，还是说一声。就英国的嘛，英国殖民地嘛，都是又多的。这个就是二手服装。这个。这边以前不是长这样。看来还是有一点变化。有一点变化。Tabata 店也比较有名，应该是非洲连锁的店铺，主要卖鞋子什么的，它的定位就是比较高端的，然后质量比较好，款式比较那个新的那种，就比较高端的货。然后最早对，很早以前就在。然后怎么回事，最早中国人如果说就是对款式不是很熟悉的话哈，就是要进货什么的，会去他们店里面买一双，然后会去打板，然后直接做货。所以这个店铺是有梗，它是非洲连锁的店铺，很多很多非洲国家都有。中国人民把持不住非洲人民的喜好的时候，对，来这个店参考。但是现在基本上没问题了，是早期的时候，我说的那个时候是早期的时候。您刚才有在录吗？我在拍这个空镜。这个 game 也是连锁的，那种比较大型的超市。其实我们可以逛超市也行，谢谢。对，我们现在这边是到加油站，我们过来加油。然后这边以前这两个加油站经常过来。我看一下它油箱盖在哪，它会有很多不同的加油站品牌，是不是？一般比较对，应该好像是有两个品牌，一般多的是这个 Total 好像也是很多非洲国家都有。然后看一下油价是多少，2530，我觉得能看到吗？924.7是吗？好嘞。这边是加个5000块钱的油，就差不多50块钱先加着用吧，因为今天租着市区跑。Thank you。然后他这边油刚才是多少钱？有说啊？他上面写的是924，底下那个小格的，应该一升还是不到10块钱，7-8块钱。哎，其实拍油的点到时候很多，我们肯定经常加油嘛。哎，有看到吗？底下那个924.7。有啊，最下面那个小字是油价，对吗？对啊，你手机夹太少了，油箱还是空的。什么意思啊？那这家加了很少，就不够用。对对，才加了50，没感觉。去跑跑不用多，那你就跑完再来加不就完了？但是他那个灯在闪，我们也不知道是什么，先这样吧。你确定加了就应该还是有的吗？因为10升你正常能跑100公里，像这种车肯定省油，小的车子。那先跑吧，我看市区好像也有加油站，加油站多吗？多。而且现在不断油，之前有一年就是我发过过你的兄弟见断油，这边全部排满队，排得很长很长，排队抢油加油，然后家里那个桶油桶提出来加油，油的还掺水。那应该这边还是没有，之前嘛，又掺了水没用，真